下次发放这些宣传标识做宣传册的过程，最早是什么时间开始发放的？最早是我忘了。第一次是在哪儿发放的？给你发放的那个次数、时间、地点都有详细说明，今天怎么都忘了呢？打工的目的是什么？
法轮功多少年就被国家定为邪教组织了，你不知道不让信。我觉得当时信的是本质相信你信的。公安机关抓获你以后，在你租住的这个特种队红土花园小区七号楼的车库里，搜查出宣传标识51张，宣传册28本，这些是不是都是朱兰邮寄给你的？是，是你没有发放掉的那些。对。咱们国家在很久以前已经将法轮功就界定为邪教组织，而且对这个新生法轮功呢一直在处理。这个事儿你不知道吗？之前现在知道了，之前不知道吗？之前不知道。那你平时不上网，看电视，不听收音机啊？我看电视，上网呢也没有听网的内容。那你身边有很多人新生法轮功吗？没有。你认识不这个剧？认识两个人。他信不信呢？不信呢。在二次山公园张贴宣传标识的过程中被公安机关当场抓获的。是。那什么事儿？这段书恒问几个问题啊，那你如实回答。刚才公司机关问你几个问题，有的你说你忘记了，说不清楚。你在公安机关能说得清不清楚？在侦查机关，那时候也不记得，是他提供的时间吗？我是不是，我因为具体时间我不记得。那你发放了多少册，多少张宣传单？这个事你记得清不清？能不能记清楚？当时记得，现在不记得。当时这个记得。那就以卷宗那个能认定的为准，你有啥意见没有？没有，没有。刚才公司人问你，你的法轮功宣传册，还有那个宣传单，有反党、反社会主义的内容，你具体给法庭描述一下，都什么内容？你咋说有呢？那就是进法轮功不是不好吗？是不好。你有没有法轮功也有很多很多种宣传呢？你有没有反党的、反社会主义的？是，那是法轮功。刚才不是问你，你不说有吗？有啊。那以
有啥内容啊？你说说。那不让信房东说房东好的地方最合适了。那就翻找反社会主义。那就是咋的了？是你自己认为的，是不是？嗯。那你认为共产党好不好啊？好啊。那你有没有翻党的内容啊？我没有啊。那你刚才工作人问你怎么说有呢？共产党不让信访工，我贴出去发了一大发，好像那属于你违法，反党反社会主义，你得是反对共产党，反对社会主义这种内容。你到底有没有这种内容？说清楚了。不，没有啊。那没有，刚才工作人问你，你为什么说有啊？解释清楚。那是不是一回事啊？我问你呢。你就是说反党反社会主义的内容都什么内容？你跟我说说吧。就是法律大法好，世界需要真正人。就这些内容啊。哦，那就是这个。有没有诬陷、污蔑他人的内容？有。有啥内容？姜泽民啊。江泽民怎么的？以前能不能提起吗？以前当时批的时候好看一眼能记清，现在忘了。作为你自己来说，你觉得共产党好不好啊？社会主义好不好啊？好。好。好，那为什么你还说有反党反社会主义呢？你为什么要反呢？那我知道不让信访工，访工就不好了呗。那你认为信访工就是反党反社会主义，是不是？那不让信就是反呗。本案，你以后刚才问你那个工作人问你还在信不信法轮功，你说不信了，那你退不退出法轮功这个组织啊？退出来了。退出来了。嗯。啥时候退的？不信就退出来了呗。不信就退了。嗯。姐，朱兰给没给你邮过人民币呀？有。有啊，邮多少啊？8000。8000。都是绑的了。那你剩多少？12300块钱。钱哪儿去了？花了。钱币上都认的什么内容啊？记不记得？就是房子大房好，真善人好。你姐给你寄那个法轮功的宣传单，你记不记得多少张？不记得。不记得。公安机关对你的宣传册和宣传单扣押的时候，你是不是都签字了？签字了。签字了。
为进行法庭调查第三阶段，控辩双方举证。首先由公诉人向法庭提供有罪证据。审判长，针对起诉书对被告人朱红犯有利用协调组织破坏法律实施犯罪，公诉人将本案证据分成两部分向法庭出示。首先出示第一部分证据，关于定罪的证据。出示第一组证据，物证。请法警协助出示一下法轮功宣传册及宣传标识，还有酒精当铺播放器。朱某，你看一下这些东西是不是你姐朱兰邮寄给你的法轮功宣传标识、宣传册及播放器？是吗？是还是不是？你别试，让你确认是不是。这个都是在你家扣押的那些东西。扣押那就扣押查了就是，因为当时我没看过。你发放的是不是就是这些宣传册还是宣传标识？还有手机吧，你的。嗯，手机档案一个，我拍两个。这个播放器是不是有宣传法轮功内容的播放器？是，这是我的，这是我的。审判长，物证出来，你马上出。对以上给你出示的这些书证，你有啥意见没有？没有。是你的，是他。是。公诉人继续举证。请出示第二组证据，书证。出示扣押笔录、扣押清单，证实了案发以后扣押物证这个情况。出示纸条两张，就是证实了朱兰，给朱红邮寄这个人民币以宣传册、宣传名片，并要求他发放这个情况。出示情况说明。赶紧协助一下，扣押笔录、扣押清单，大家看看，自己看一下。在哪？这个扣押笔录、扣押清单是不是当时在你居住的车库给公安机关扣押本案物证的情况？本案物证的时候，由你亲自签字的没错？是。还有关于本案物证的照片，是不是都是你的东西？是。还有两张纸条，是不是你姐出来给你的？是。刚才出示这些都给你辨认了，对吧？对。工作人员继续举证。现在出示情况说明，就证实了这个朱兰没有找到这个事实。出示户籍证明、犯罪记录证明，证实本案被告人朱红的自然情况以及刑事责任能力。出示说明一份，证实本案扣押笔录存在错误。2017年5月12日的扣押笔录中，扣押法轮功的册数是22本，误写为12本。5月12号18时50分的那个宣传单是53张，笔录写成51张。扣押手机有一部为朱红女儿的，以返还本人。博雅高层宣传册，朱红在博雅高层发放的宣传册。调查走访时发现一共是6本，周淑珍4本，马小维1本，赵振才1本，已经被公安机关扣押。其他证人发现的宣传册已经被扔掉，没有找到。随案移送物品中，法轮功清单实际为65张，笔录写成64张。本案书证出转，并经法庭质证。对以上书证有意见没有？没有。刚才给你宣示我的这个说明，是公安机关以前扣押的那个册数和那个宣传单有失误的地方，重新补查了一下。这个你有意见没有？没有。没有是吧？公诉人继续举证。下面出示第三组证据，证人证言。首先出示证人赵贵威的证言。赵贵威证言就证实朱红
租住在红花园七号楼出租车库这个事实，以及他见证了案发当天在红花园车库，公安机关扣押物证这个事实。出事人出身马小威、朱小东、赵振才、辛凤霞、贺小东的证言，这个证言就证实了，在他们居住的或他们工作的负责保洁的博雅高层发现有法轮功宣传册这个事实。出事被证人朱梅的证言，朱梅证言证实他本人不信奉法轮功，也不知道朱某信奉法轮功这个事实。这证言出转已经法庭之证。那以上证人证言有意见没有？没有，没有。工作人继续举证。下面出事被告人朱红的供述和辩解。朱红的供述辩解今天当庭一致，只有一部分对数量时间这个供述，被告人辩解记不清。证人被告人的供述和辩解，出事并请法庭之证。刚才公孙说了，你以前的供述和今天当庭的基本是一致的，只是一些测数了，什么人民币多少钱？后来我问你，你也说7万8千，是不是？其他没什么那什么，没什么差异。不给你当庭一一宣读了，你同意吧？同意。因为和今天说的都一致。只是有一部分你说不清，当时侦查机关的时候你能说清楚，听明白没有？听明白了，没啥意见是吧？没有。工作人继续举证。下面出示本案关于量刑的证据，出示抓获经过、破案经过、正式本案侦破过程以及被告人朱红的归案情况。本案全案证据出转，并请法庭之证。对以上量刑证据有意见没有？没有。你有什么证据向法庭提供证实你没有罪或者罪轻的证据，你也可以向法庭提供，这是你的权利。有没有证据？没有。没有。公诉机关对公安机关那个候补那个说明那些册数和那个宣传单的张数有啥意义没有？没有意义。法庭调查结束，下面进行法庭辩论。首先由公诉人发表公诉词，有公诉词没有？没有，只是简单发表两句吧。就是通过本案的证据，在今天庭审的举证和质证情况，可以看出。希望朱红能够谨记今天的教训。你是成年人，有辩护权，需不需要为自己进行辩护？需要。不行。法庭辩论结束，根据《中华人民共和国刑事诉讼法》193条规定，在法庭辩论终结后，被告人有最后陈述权。你说说吧，通过你这一案件，那个
对你的信奉法轮功有什么教训，向法庭说一下。那你就不信了呗。法轮功对你有什么危害没有啊？保证自己再不去了。能。公孙问你一声，你是法轮功强身健体，事实上你强不强身呢？健不健体啊？能不能说清楚啊？说不清楚。嗯。说不清楚。那你身体，你信法轮功以后强了，不壮了？信时间挺短，还能咋地说呢？信时间短。那你将来还接着信呗，然后再试试。真的不信了，不信了。不信了。再信的时候，那可就是从众了。不信了。不信了。今天对朱红被告人朱红，利用邪教组织破坏法律实施罪，今天就审理到此，什么时间宣判，另行通知，休庭核对笔录。